日落西山呐、黑了天呐、哎呀！马上就日落西山了，就黑了天了。焖点生蚝，喝点小酒，忙活了一天，放松放松。挣钱不在多少，身体非常重要。喝酒不在多少，能喝醉了就好。高。这个我稍微的来点水，为啥放了点水呗？因为我不洗了不刷了啊。这个里头万一要是有这个辣的东西喽，可以拿这个原汤涮涮，又鲜灵又干净。浇点辣椒，一浇2点钟吧，最好吃了。多辣椒，辣椒油不辣没事儿。这个差不多了，关火，掺上点香油，在里头放2粒花椒，哎呦，太好了，多了点，正好啊，这火候啊。焦香酥脆，小菜，上好了吧？这个是卤秀，这是辣椒油。大哥，来一口这个发菜油，发菜油，来点辣椒油啊！来点我就明，我就明。我是爱吃这个。中来，这点来一小锅。这个东西这是大补啊，好东西啊。补吧，都是。这还有专业的工艺啊。必须得有工艺，这下浑身的肉。嚯，肥呀这是。那是小牛腿肥。外胖的。这辣椒。哎呀，这辣椒，哎呀，会够劲儿啊！来一个健康的这块啊。哪个烟儿都有人。一个发菜的，一个健康的。一下子好几样饭，这是晚上妮的。方便面。我们呢都吃白粥，啥叫有营养没营养的，能治脖子痛。这家伙，白胖的。别看个小，肉不小。好东西。蘸点蘸料，辣椒油掺虾油。这个可以全国推广啊。推广。老杜自创的炒花蛤，一点辣的不搞啊？中的倒看不着我。我那个辣椒油倒点吧。我不中啊，你看的强给我吃票我。好东西好东西啊。你看这伺候着你们是吧？伺候我们是伺候我们是次要的。福运常常有。感谢先帝的祝福。哎，今儿我们哥俩是没整那个这芥末，整的炸的辣椒油，这个辣椒够劲儿。你看这个李洪门的啊，这都是白胖的，用哪儿蒸出来都比咱哥俩胖。都比你们哥俩胖。就这一点白胖。是胖。下去吧俩呀。小胖子。哥俩到一块头儿，都得喝进酒了，红酒又整上来。是不是红酒倒挺慢了？应该是倒一点儿是吧？是慌了，这听着味儿喝。来吧，整吧，中国式喝红酒。